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那么我们看到昨天晚间美股出现了一个快速回调动作，回调幅度达到1.63%。那么这个位置呢，我们前面行情当中说了这个位置是一个非常有争议的位置，也就是我们提到的144均线和169均线这个位置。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伴随了昨夜美股加息25个基点的消息落地所以呢出现了一定的回调。但是我们发现了本轮行情基本上符合了我们 K 线西游战法当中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的一个规律。首先是一轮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分别由悟空阴线、八节阴线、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组构成。那么这一轮日线级别下跌西游跌破了144均线和169均线。那么根据我们 K 线西游战法当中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日线级别下跌西游之后，有可能走出小日线到4小时级别的反弹。那么反弹呢，在31429点这个低位之后发生了一个小日线的反弹。小日线反弹完成之后，到达阻力位144均线这里面然后出现了回调。但我认为这个位置还有一定的机会原因是震荡有可能在这个位置发生。同时呢，我们看到上方是存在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一个焦点位的所以呢，行情走到这里面遇阻回落震荡之后，就仍然有机会在行情近焦点这个附近的这个区域上重新回弹上来那么耐心等待底部二次确认是我们在近段行情当中应该做的。同时呢，我们看到比特币在最近一轮行情当中几乎同步了美股这是一个相对来说好的现象因为之前行情当中比特币走出了一段独立的行情，独立于美股美股出现快速回落的时候，比特币正在强烈反弹。那么同步之后呢，美股上冲和回落的过程当中，我们观察到比特币也出现了一个上冲和回落，并且呢，在昨天出现高点28868之后走出了一个小时线级别的调整动作。那么这个小时线级别调整动作，我们看到144均线和169均线在27000点这个位置上也就是昨天提到的这个支撑线的这个位置上起到了一定的支撑作用因此呢，今天白天要观察这个$27000能否持续的在这个位置上提供支撑。那$27000也是小日线级别169均线所处的位置那虽然多头有机会，但空头风险目前呢正在释放当中。原因是我们虽然看到这里面有支撑，但是把时间周期调整到4小时级别，我们可以看到4小时级别的144均线和169均线还没有跟上来，所以呢，无论是现货还是多头，都应该设置一个止损位。这个止损位呢，我认为是在$26000到$26500这个区间设置一个止损。如果跌破的话建议减仓。那么行情在这里面减仓的目的是什么呢？耐心等待均线系统的一个回归，也就是4小时均线、144均线、169均线缓慢上移之后在底部再重新把减去的仓位接回来。同时呢，也可以看到本轮行情经历了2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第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呢，突破了144均线、169均线和位于$19500波谷连线连过来之后，形成了一个重要压力位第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结束之后，1月20日同步了美股出现了一个第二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的一个趋势。那么行情上方我们可以看到8节阳线最终被空头击破，所以呢，第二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宣告结束结束之后呢，我们看到本轮行情第3次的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启动时间是在312这一天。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我们看到一个完整的悟空阳线、八节阳线、沙僧阳线组和唐僧阳线在这里面出现之后，根据我们 K 线西游战法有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所以呢，高点出现之后很可能走出一个小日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的调整过程。那么耐心等待这个调整完成之后缓慢布局你的多头仓位为什么还要布局多头仓位呢？原因就是在周线级别上，我们可以看到周线级别上存在更多的多头机会。那么周线我们可以看到悟空阳线走出来了，八节阳线组走出来了，沙僧阳线在这个位置上顶到了144均线这个位置也就是$28000这个位置呢是周线级别的压力位。那通过周线级别压力位之后呢，我们还认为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最终有可能出现32000点还是有机会的。这就是目前行情反弹的一个重要趋势。对于以太坊来说我们要观察它的重要的交易对
就是以太坊对比特币的交易对啊，在这个交易对当中，我们看到了最近一段时间、最近一段行情，通过日线级别的下跌吸油，以太坊对比特币的交易对已经跌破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支撑位。这条支撑线呢，是从21年5月份波峰连线连过来之后，通过焦点啊，在0.067附近构成了一个支撑。跌破之后呢，我认为它的趋势已经被破坏啊，继续下行的可能性非常大，就有可能出现平行于22年5月到6月的这轮下跌啊，所以呢，以太坊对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是不看好的。那么，如果以太坊对比特币的交易对处在下行趋势，那么比特币上涨的情况下，以太坊可能进行横盘啊，因为它是落后于比特币上涨的。那么一旦比特币出现下跌的情况，那以太坊的行情容易走出急速下跌啊，就是以太坊跟跌不敢涨的行情很快可能会出现啊。因此呢，对于以太坊的多头来说，你要准备在箱体中线部分啊布局仓位。这个中线部分怎么画出来的呢？是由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同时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啊，上方它形成了一个矩形结构，中线的部分大概是在$1600，这个位置呢是筹码密集区啊，补仓的位置呢在$1520，这个位置呢是日线级别箱体底边线的位置啊，因此呢，当前行情对于以太坊多头的一个操作，要耐心等待回落的机会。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 CFX 这种龙头币种，香港板块龙头，波动大，动能强，上涨美丽上涨猛烈，回调迅速的这种币种。那么这轮行情我们几乎把握到了2轮上涨趋势。第一轮上涨趋势在这个位置，2月15日到2月20日这一波，可以看到这波是一个完整的日线级别上涨吸油，上涨幅度几乎是5倍日线级别悟空阳线、八戒阳线组、沙僧阳线、唐僧阳线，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完成之后，做了2轮日线级别下跌吸油的调整过程，调整过程非常凶猛，65%左右的调整。调整过后，我们看到第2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伴随比特币的回暖发生这个圈是之前会员群朋友问我他要怎么走，我画出来的。几乎按这个方式走出了新的一轮悟空阳线、八戒阳线、沙僧阳线组这里面含干扰性 K 线和唐僧阳线。那么一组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完成之后这种强势上涨的币种往往容易出现快速的回调。那么回调的时间级别就非常重要。那根据我们 K 线吸油战法呢，就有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完成之后，大概率会做出小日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调整的过程。但这不是绝对我们看到前面这轮行情，日线级别上涨吸油之后，最终的调整时间级别是2轮日线级别的凶狠的调整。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正在的调整过程呢，我们可以看目前做的是一个4小时级别的下跌吸油，4小时级别的悟空阴线、八戒阴线组、沙僧阴线和未来的唐僧阴线。那么这一个时间级别的目标位就是回调的一个目标位，我们可以进场的一个第一个目标位是在4小时级别下跌吸油完成之后，把时间级别调到小日线级别，小日线级别在0.36附近就可以做一个仓位进场动作。那么你有第一个仓位进场动作之后呢，还要有一个补仓的动作，补仓可以拉低你的成本把这个成本从0.36拉到下方但是补仓的位置呢，我们怎么找呢？我认为你要回到4小时级别，可以看到我红色线这个延长线，红色线的这条延长线看一下我鼠标的位置这条位置是144均线和169均线延长过来之后，未来可能回落的一个位置，有这样的可能性，就要在这个0.3附近做一个准备动作。那么第一个仓位你建好之后，耐心等待第2个仓位补仓补仓之后，在未来它的趋势，行情的大的趋势依然是上行。为什么呢？因为把时间级别调整到周线级别，可以看到周线级别的悟空阳线走出来了，八戒阳线走出来了，沙僧阳线已经完美的呈现出来了。那么上方就有可能走出周线级别唐僧阳线目标点位$0.7。这轮行情我们看到非常弱势的非有代币
那么它的一个弱势呢是结构性的弱势啊。首先我们看到啊，上冲之后进行对等的一个价格上的回调，日线级别上涨吸收之后，两轮日线级别下跌吸油做对等价格上的回调动作，怎么涨上来的，怎么跌下去，然后发生反弹。反弹的起点呢是在144均线和169均线这个位置，反弹之后再次回落，同时呢形成了一个逐渐收窄的收敛三角形结构。但目前对于非欧代币来说，4.8美金已经形成了一个非常有效的支撑，无论是筹码上的还是均线上的在这个位置上都是有效支撑。同时呢，我们可以看到非欧在之前的行情当中暴跌99%以上，强烈暴跌之后反弹上来，并且依然很弱势，证明超级主力它的一个控盘能力稍显不足因为大量的筹码呢都集中在很多大户或者散户手中，因此呢，它要做和股票上类似的动作，吸锁拉起抬阳套杀。那么第一个动作吸收筹码一定会是拉盘的，拉盘之后它要锁定筹码，通过什么锁定呢？通过扣杀，扣杀之后吸锁，还要再次拉升，脱离散户的成本区之后，就会有很多人在前高附近快速脱离卖掉筹码，这样呢，大家的筹码就会不断的一个台阶一个台阶的拉升上去成本拉升上去才能导致行情的上涨。那么弱势行情当中，非欧代币往往是处在板块轮动的后期每次行情呢，非欧总是最后一个上涨因此呢，对于非欧来说你要有更多的耐心相对于龙头币种来说，有更多的耐心去参与。XRP 呢是一个老币种，目前来看在日线级别上突破了144均线和169均线它是一个多头信号，但这轮行情它的启动时间非常滞后。比特币已经启动2个多月了但是 XRP 刚刚做启动动作作为一个老币种，它的筹码我认为是超级分散，利好之后才拉盘证明它的动能超级主力对它的动能相对来说是弱势的。很多人喜欢追这种但我认为这种追击容易造成很大的损失，特别是合约所以呢，我不建议碰 XRP 原因就在这里这是一个非常弱势的老币种有一定动作，有非常强的利好，但是它的上涨往往动能不足所以呢，建议在日线级别的绿色均线这里，也就是169均线这里设置一个止损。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给我一个一键3连，让更多的朋友能够了解 K 线吸收战法，感谢大家，再见。